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3年的8月21号。今天的经文是诗篇130篇，创世纪第43章第1节到34节，使徒行传第15章1到21节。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使徒大会。会议对现代基督徒或是说现代民主制度而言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在过去的帝制集权政治的时代，通常的会议是一言堂，就是百官来听从皇帝的命令宣告的一种方式。罗马政府的共和似乎也打破了原先的帝制一言堂的制度，创下了合议的制度，但还不是真正的民主制度，也至少它改变了原先的这样的一个体制。在理论上，行政权可以说是继承了共和时代护民官的概念，也有这样有权登上皇位啊，赋予政府权威啊，以及皇帝的权威，这些力量都远远超过共和时期罗马人民组织的政府，这包括了控制权力和主宰立法。公权力则和共和时代的自身执政官的概念相近，是由军队赋予其权威。当然，在前共和体制之下，也由元老院还有罗马人民大会所赋予。因此，权威所赋予的权利，包括宣战，还有跟外国元首缔约的这样的权柄。那在目前全世界比较像罗马政府这种体制的，大概属英国的体制。它有帝制跟民主议会并存的这样一个体制。英国目前为止人民对皇家的接受算是相当的高。当然，其中最大的原因是因为女王伊丽莎白她当政70年，她非常受到人民的爱戴，有这样直接的关系的哈。旧约时代基本上都还是以帝制为主的君主政体，一人当政，但是事实上真正的行政权并不在王的手中了而是在宰相的手上。不一样的是，以色列人他们有上帝的权柄在后面。我们在8月17号的读经当中也谈到了约瑟，他因为有上帝的同在，他有上帝的智慧来洞悉法老王的梦境，所以他得到法老王的赏赐，并且延揽入宫，成为了全埃及的宰相。法老王他将他自己的戒指给他，代表了他，让他统管全国。因着上帝所赐的智慧与能力，他管理并带领埃及经历了7年的丰收，并且将所生产的农产谷物收藏妥当，预备迎接将来的7年的饥荒。也因为这样的原因，使得他的哥哥们因着饥荒就要到埃及来购粮的时候，能够被约瑟所认，家庭再度的重逢，就是当时候帝制集权的好处了因为呢，希伯来人并非埃及人，若不是因为有约瑟当政，他们全家怎么有这样的机会可以移民到埃及，并且受到算是很好的照顾。今天的经文，创世纪43章第1节到34节的经文呢，记载的就是约瑟交代还没有相认的哥哥们，回去带自己的亲弟弟便雅悯来到埃及的过程。
若不是因为约瑟他担任宰相来这个当政，那这些事情是没有办法发生的。上帝也透过约瑟的遭遇，将上帝的名声带到了埃及，也透过了以色列雅各全家，将上帝大能让外邦埃及体会到了。当然最大的体会还是要到摩西时代了，才更为明显了。上帝在每个时代的作为都不太相同。早期他透过领袖啦、士师啊、祭司啊、君王啊来带领以色列人，让他们认识上帝，来跟随上帝。到了福音书的时期，方式渐渐的改变。上帝首先呼召了施洗约翰，他以先知的角色避开了帝制的压迫，领人悔改，为人施洗，使人归主，而且为基督来预备道路。耶稣基督传福音的3年，则是回到了上帝亲自带领的这个氛围里面，因为以马内利的主亲自传得救的福音，并领人来归主。在耶稣基督升天以后，由使徒们带领建立初代教会。后来保罗出现了，福音就开始往外邦的地区来扩展。渐渐的，在宣教的路程上面，有发生了一些问题，就是当外邦人接受了福音之后，犹太教背景的犹太基督徒们就开始了有危机感了，因为没有受割礼的人要加入在他们的团体当中，因此就引起了极大的反应跟讨论。这是耶路撒冷大会的开始。耶路撒冷大会又称为使徒大会，因为由12使徒所组成，讨论教会中重要的决议。圣经使徒行传15章记载了第一次的使徒会议的一个情况。有些人从犹太来到安提阿，开始教导信徒们说，除非你们遵照摩西的法律接受割礼，你们不能得救。为了这个问题，保罗和巴拿巴2个人跟他们发生了剧烈的争辩。因此大家决定派保罗、巴拿巴2个人跟他们和当地教会的几个人上耶路撒冷去，向使徒和长老们请示这件事情。于是教会为他们送行。旅途中，他们经过了腓尼基跟撒玛利亚，到处报告外邦人归信上帝的事情。所有的信徒听到了这消息，都非常欣慰。他们到了耶路撒冷的时候，受到教会使徒和长老们的接待。他们向大家报告上帝借着他们所做的一切事情。可是有些法利赛派的信徒站起来说，外邦人必须接受割礼，也必须遵守摩西的法律。于是使徒和长老们开会讨论这个议题。经过长时间的辩论，彼得站起来说，诸位族内朋友，你们知道上帝早已从你们当中选召了我，要我把福音的信息传给外邦人，好使他们听见而相信。那洞察人心的上帝把圣灵赐给了外邦人，如同赐给了我们一样，以此来表明他也接纳外邦人。既然如此，你们现在为什么要试探上帝呢？把我们的祖先和我们自己所挑不起的担子放在外邦门徒的肩膀上呢？
这是不对的。我们相信我们得救是借着主耶稣基督的恩典，跟他们一样的。大家都默默地听着巴拿巴和保罗报告上帝借着他们在外邦当中所行的一切神迹奇事。他们讲完后，雅各也说：诸位主内朋友请听，刚才西门说明了上帝怎么样眷顾外邦人，从他们当中选召人来归属自己。先知所说的话完全跟这个相符。圣经这样记载，主说：此后我要回来，重建大卫倒塌了的家，我要从废墟中重新的建造，把它建立起来。这样，所有其余的人，我所选召归向我的外邦人，都要寻求主。那位从远古就指示这事的主这样宣布了。雅各继续说：所以照我的看法，我们不应该为难那些归向上帝的外邦人。我们应该写信吩咐他们不可吃因祭过偶像而不洁净的食物，不可有淫乱的行为，不可吃勒死的牲畜和血。因为自古以来，每逢安息日，在各会堂里都有人宣读摩西的律法，在各城里都有人宣扬他的教导。这样的一个情况，正是上帝使用了合一的制度，我们说的使徒大会，它来改变了我们的宣教的方式。到目前为止，我们长老教会仍然是沿用这样的一个合一制度来研讨教会事工、宣教事工，也期盼透过这样会议的讨论分享，使宣教的重要议题能够透过对话来产生共识，并在圣灵的带领之下，能够让兄弟姐妹同心齐步的走在上帝的旨意之下。诗篇130篇，上主啊，我在绝望中求告你。主啊，求你垂听我的哀嚎，求你听我求助的呼声。如果你记录我们的罪过，谁能逃脱惩罚呢？然而你饶恕我们，因此我们应该敬畏你。我迫切等候上主的帮助，我信靠他的话，我仰望主，比守夜的人等候天亮还要迫切。是的，比守夜的人等候天亮还要迫切。以色列人呢，要信靠上主，因为他有不变的爱，他有丰盛的救恩，他要拯救他的子民以色列，脱离他们一切的罪恶。